开轰率比较高的情况之下，拿下了今年的全打王宝座。这个球飞越了二垒手上空吗？没有，最后一个被岳东华给没收。对，哇，岳东华这个运动能力真的也是他的强项了。没错，跳得蛮高的哈，不过这个球有一点，可能有一点挤压到，到后面那个飞行的那个速度没那么快了。哇，而且最后一颗应该是接在手套的上缘了，对，最极端的地方了。哇，岳东华 ，nice pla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青哥。如果不想错过我们精彩的赛事以及我们的精彩片段呢，请记得订阅中心兄弟的官方 YouTube 频道，还有 Twitch。